这看似平静的水面下隐藏着凶险，但也孕育着无尽的财富呀。我的天哪，这鱼怎么都只剩下骨头了，鱼肉呢？十年前他因为从事养殖业赔光了上亿家产，倒是借钱。十年后他又再次成为令人敬佩的致富明星。那么到底发生了什么，让他的人生竟是如此的大起大落？敬请收看今天的身材有道。身材有道，致富从这里起步。各位好，我是于小静，我现在呢是在重庆合川区青山水库。今天呀，我要带您去寻找一种不是鱼的鱼。那到底是什么鱼呢？这种鱼啊，生活在水库里，而且是异常的凶猛。到底能有多凶猛呢？我也想知道。别着急，马上我就带您去瞧一瞧。眼前这座800多亩的水库被高大的围墙、密集的铁丝网包围得严严实实的。你们好。你好，我是那个中央电视台生态有道栏目组的，我想问一下荣华在吗？我就是啊。您是啊？哎呦，你好你好，老荣啊，终于见到你了。您这干嘛呢？喂鱼啊。用这个鱼去喂鱼？对。你喂的什么鱼啊？你等会儿就知道了。嘿，这老荣到底喂的什么鱼啊？还不告诉我，还卖个关子。嗯，还让我见识见识他的厉害哈。得，我呀也静观其变，我倒要看看他这葫芦里究竟卖的什么样。荣华和他的员工们把鱼用绳子串起来以后便往水库里投放，大约20分钟后，当绳子缓缓从水里拉出来时，小静看到了骇人的一幕。拉上来看看啊。呀，我的天哪，这鱼怎么都只剩下骨头了，鱼肉呢？被里面的东西吃了。这里面到底什么东西能把这鱼吃这么干净啊？甲鱼。甲鱼也叫鳖、团鱼等，在现今的市场上随处可见。可是在荣华的眼里，他养殖的可不是普通的甲鱼，个个都是如假包换的野生甲鱼。只不过这些野生甲鱼被人圈养在了水库里，而且价格不菲，每斤都卖到700-800元。听到如此令人啧舌的价格，我们的摄像师不由得想要近距离到水边拍个清楚，可意外的是他马上被荣华给制止住了。不要下去，不要下去，甲鱼会咬人了，好几天没喂了。自从和养殖打交道以来，我们的主持人也见过不少的甲鱼，但从来没见过如此生猛的甲鱼。那这些与众不同的甲鱼是如何被培养出来的呢？甲鱼的主人荣华曾经是资产过亿的老板，为了养殖甲鱼，他把所有的钱都投了进来，并且在这里苦守10多年。荣华告诉记者，他在水库里养的甲鱼跟别的地方的甲鱼不太一样，其中有两只甲鱼还在2011年广西南宁举办的龟鳖大赛上分别获得了第2名和第3名的成绩，他也因此赢得了西南甲鱼大王的美誉。那么这享誉一方的甲鱼大王荣华到底是如何与甲鱼结缘，他又是如何实现自己新的财富梦想的呢？这个小山村就是荣华的老家，因为家境贫穷，他14岁就走出大山到外面打工。到上个世纪90年代末，经过20多年打拼，那时的荣华拥有3座煤矿和过亿的资产，这让他成为村子里最有钱的人。他那个每天出门的时候，包里和车上的现金，最差都有好几十万吧。1998年3月的一天，荣华回到了老家农村，在村子周围转悠的时候啊，荣华无意间发现，小时候经常下去摸鱼的一个水库，居然一直都闲置着。还记得这个水库里的野生鲢鱼是荣华从小就爱吃的，于是荣华突然冒出了一个想法。然而让荣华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自打这个想法开始，他便逐渐跌入了命运的谷底。我当时的是想法呀，年龄大了回来呀，整点鱼吃啊，我家人吃啊，朋友来了吃，自己觉得这个那个地方很有价值，当时没有准备卖鱼。
荣华以每年30000元的价格承包了这座800多亩的水库，一包就是30年，还专门请了4个工人管理水库。1998年4月的一天，荣华正在开会，突然间接到电话，说一个工人在水库里打鱼时被咬伤了，他马上赶了回来。荣华还真想瞧瞧这咬人的究竟是个什么东西。开业了，就是叫我们去打鱼，刚刚把网一下完那个时候，一抽网的时候就收到一只大甲鱼，大鱼在网里起来了，我们就怕它跑掉嘛。我当时这么一抓起来，它那个壳这么一咬，就把我咬出水里了。当时甲鱼打起来，就是没颜色是没露水的，个体是有个桶儿扣扣那么大，一个就提个盖子那么大嘛。原本要捕鱼的工人却意外地捕到一只野生甲鱼，这只甲鱼十分凶猛，工人没有经验，手指就被咬伤了。然后缝了这么一针，缝了这么红的一针，但是长了很久才长起来。甲鱼咬伤人的事情呢，很快就在村子里传开了。当地人都说呀，这甲鱼简直是成了精了，连人都不能制服它。他们讲，那要是把这只甲鱼吃了，肯定不仅可以强身健体，而且还能延年益寿。于是啊，有人出价2000块钱想要买掉这只甲鱼，可是荣华没有同意，他回家自己把这甲鱼煮着吃了。吃的时候呢，荣华没有想到这野生甲鱼的味道居然是如此的鲜美可口，于是他由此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。正是这样一个颇具戏剧色彩的故事，让荣华的仿野生养甲鱼有了一个开始。在经过短暂的思考之后，1998年5月中旬，荣华花26万元引回来20000多尾的甲鱼苗，投入水库当中，开始仿野生养甲鱼。可能从时间长，周期比较长，别人没人做，我去做。我去做，当时我企业收入比较可以，赔我也基本上赔得起。那么，为什么大家对荣华仿野生养殖甲鱼如此担心呢？重庆市合川区位于长江上游，属于典型的丘陵地区，地势起伏大，因为气候原因，野生甲鱼长得慢，规模化养殖难度很大。尽管说是一个比较成熟的地方技术，但是在它的这个养殖点里面有很多特殊的情况需要摸索。对于甲鱼的养殖经验，荣华是一丁点都没有，他只有摸着石头过河，找来有养经验的技术工人帮他拿捏。从1996年起，国内很多地方都进行温室甲鱼的养殖。在重庆市的水产市场，温室甲鱼很多，每斤的价格也就20元左右，野生甲鱼却很少。98年那回，丁老维志说还没有野生甲鱼卖，那时候荣华吃过那只咬人的野生甲鱼后，凭着多年做生意的经验，他嗅到了一个商机。你一只甲鱼，这么只甲鱼2000，我一只甲鱼2000，我一年只卖个几万只或几十，我整个几十年我一个几十万只，那不是几个亿了吗？可是荣华算的这笔账，在周遭的乡亲们眼中，那就是痴人说梦。因为根据重庆的地理位置和气候条件，这里的甲鱼养殖周期十分漫长，一般为8年，而且还会有很多预想不到的事情发生。在重庆地区，仿野生养殖甲鱼呢是周期长、成本高，没有谁敢尝试。大家都认为荣华非要在水库里仿野生养殖甲鱼这件事，那是必败无疑的。没有想到，仅仅过了2个月的时间，大家的担心就变成了现实。1998年7月，重庆地区连续下了一天一夜的暴雨，水库的水位由原来的7-8米深上涨到20多米深，大水漫过了堤坝，荣华养殖的甲鱼会安然无恙吗？下得很大呀，下了整天都下了20多个小时，甲鱼啊都满山跑啊，一天呐、跑出去，啊，跟着冲来冲去走啊，剩的很少很少了。眼看着甲鱼四处乱逃，荣华和员工也来不及逮，只能瞪眼干着急。就这样，一场暴雨让荣华刚投进水库的26万元钱，不到2个月就没了。我们养鱼的人就感觉那个鱼很心痛，但是我们那个老板呢，好像把这个钱拿起来，不在乎，好像打水漂这样。大雨过后，水库里几乎看不到甲鱼了，大家都觉得荣华应该放弃了，不再养了。
可让人想不到的是，接下来荣华不仅没有放弃，反而劲头更足了。他投资860多万元，又买了3万多尾甲鱼苗投进了水库。为了防止自然灾害的再次发生，他还围着水库修了5000多米长的围墙，周围的山上还种了果树。我就修堤坝、修索井、修围墙、修整个防空设施、修那个便道，可能一下花了个2000多万。水库里的甲鱼只养不卖，还得一个劲儿的修水库、建公路。几年下来，仔细一算，差不多2000多万元都投到水库去了。只见投入不见产出，这让谁见了都深感诧异。很多人时不时的冒出这样的话来挖苦他。当时跟他说过，但你知道特固执，讲过也等于没讲。此时的荣华信心十足，为了保证甲鱼饲料的品质，他又花了70多万元在水库里套养了鲫鱼、鲢鱼、草鱼等普通鱼种，让它们成为甲鱼最天然的美食。老荣啊，你这个甲鱼每天要吃那么多四大家鱼，那你这些四大家鱼怎么存放呢？冻库，放到料房里面冻起。冷冻起来？对。冷冻起来。哦，那每次喂甲鱼的时候还要先解冻？用盐水把它解冻，杀菌。哦，用盐水就是不但能解冻，还能起到一个杀菌的作用。对。哦，哎，冷冻库就是这儿吗？是这样。啊、哦，我看看。哇。哇，一股凉气扑面而来，这里边有多少度啊？这是面可能零下几度嘛？零下二，你可能零下10度以上。零下10度以上。荣华下这么大功夫防野生养甲鱼，就是希望甲鱼成活率高，长得快。可是，在荣华的养殖场，却经常出现有甲鱼因为吃不饱饿死的现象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原来，甲鱼饿死事件频发是荣华故意为之的。他说，他采用了一种叫做饥饿法的方式来喂养甲鱼。跟他适当的减少数量，就给他少吃一点，他就受不了，是吧？我们整天有工人在水库巡逻，死了的甲鱼跑起来，就捡到一堆去，把它烧掉。荣华根据水库里甲鱼的数量和生长年限，计算出甲鱼每天吃饱所需的饲料量，他只按饲料量的70%左右投放，不让甲鱼吃饱。喂食不够，就是它互相竞争，都有它的猛性，野性。荣华坚信，用这种饥饿法饲喂甲鱼，不但能使仿野生养殖的甲鱼更接近野生甲鱼的野性，而且还能提高甲鱼的品质。外头养的甲鱼品质好的，皮肤光，皮肤白，不通水，这是一个肚子上皮肤白的，骨头该红的红，该白就白，还有个裙边宽，裙边薄，它品质自然的好了。那种温室里养的，它们是什么颜色的？都是黄的，全是黄的。它黄？它黑的，都全是黑的。它白的，全是白的。它是一白色。它的颜色没有差别，就要么纯白。它没差别，就是一片色。为了生态安全和食品安全，荣华拒绝投放配置的饲料、激素等化学物质，为甲鱼营造野生生活环境，训练其自己捕食等野性，提升甲鱼的品质。那他所做的这一切能否增加这一只只小甲鱼的身价呢？甲鱼的凶猛呢，我们已经看到了，但是您知道吗？再凶猛的动物它也有天敌。有一天，荣华在水库岸边巡查的时候，就发现岸边有很多小甲鱼的尸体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水库被围墙和铁丝网围的是密不透风，一些肉食性动物根本就无法进入。难道是人为的原因，还是甲鱼得了什么病？荣华百思不得其解。经过几天的观察，荣华终于有了发现，原来让甲鱼死亡的罪魁祸首是这些天外来客。那个白鹭来吃甲鱼，它吃那个小甲鱼，它不是说吃一只就走了，它在那金翅像鸡，像小鸡吃米一样金爪，一吃就是几十。经过仔细观察，荣华发现，当工人投喂完饵料，没过几分钟，白鹭就会四面八方飞扑过来，它们一个个扎进水里，旁若无人地叼走了出来觅食的小甲鱼，有的还会叼走小甲鱼的口粮。
目睹这眼前发生的一切，荣华又气又怒。面对这些不速之客，他究竟应该怎么办呢？我就到处去寻找这些喂鱼的地方。我跟我团的呢，跟那些喂鱼的啊、市民啊、养鱼户啊商量，他们给我出了个简单的主意，就是说有小庙子的时候，就有网把它拦到，鸡可以网到白鹭，鸡把小甲鱼，很小的时候也把它保护了，然后大了，再喂进库里去。按照农户的方法，荣华开始在养殖区周围架起了8米高的围网。围网架好之后，工人再去投喂饵料，在天空上方盘旋的白鹭好像看到围网，转身就飞走了。当然，偶尔也会有一两只白鹭铤而走险。最后白鹭嘛，还是要来炫，炫的时候有时候比网关的，我就把它放了。等到了第二年，小甲鱼长大了一点，重量达到3两左右，荣华就会把鸟网卸下来，因为这个时候甲鱼大了，白鹭就不会再攻击甲鱼了。就这样，在荣华的精心照料下，他看着拇指大小的甲鱼苗经历了6年的风风雨雨，终于长大成熟。此时荣华坚持了多年的生态养殖方式，能够为他挽回丰厚的利润吗？广告之后请继续收看今天的生态有道。2004年8月，荣华养了6年的甲鱼呢，已经有2斤多重了，而且也到了收获的季节。于是荣华空运了150多只甲鱼到了广州的黄沙水产交易市场，因为这里卖的很多东西都是野生的。荣华想让自己的甲鱼在这里一试身手。当荣华真的进入市场之后，结果会和他想象的一样吗？荣华在水产市场待了1个多星期，每天不停地推销自己的甲鱼，可是他一只甲鱼也没有卖出去，150只甲鱼还因为不适应广州的高温天气开始不进食了，荣华很是着急。精神上给了我很大的压力，一天的闷闷不乐的。荣华百思不得其解，自己的甲鱼可是生态养殖的，绝对的营养无污染，可为什么别人的甲鱼都卖得很好，自己的甲鱼却卖不出去呢？第一，价格比人家贵很多；第二，人家的看起来非常肥厚，而且当时的消费者有一个误区，觉得吃肥厚的和吃当时甲鱼体色比较偏黄的会好一点。原来荣华的甲鱼由于冬眠期长，而且吃不饱，养了6年也只有2斤多重。而当地的甲鱼养2年就长到5、6斤了，都是仿野生甲鱼的价钱，消费者当然会买本地的甲鱼。无奈之下，荣华只能以低于市场一半的价格把甲鱼全部处理了。从广州铩羽而归的荣华并没有灰心，回到重庆之后，他竟然对外高调宣布水库里的甲鱼将继续饲养下去，而且一只都不对外卖。水库里面喂这么多的甲鱼，但是现在他不卖，我们当工人的就是替他这样着急嘛。当时想那个甲鱼养着不卖的话，肯定觉得那个形成资金的囤积，那个资金压在里边出不来，肯定损耗会很大。只养不卖，像储存酒一样养殖甲鱼，这是荣华出人意料、与众不同的财富计划。他到底想干啥？周遭的人不由得都为他捏了把汗。我一想，我的甲鱼啊，过这儿拼不赢别人，把它喂得久，肯定品质高，肯定会卖高的价钱。自己养的甲鱼拼不过人家的个头和重量，但是可以拼年龄。南方的甲鱼最多养5、6年就开始销售了，市场上还没有年份更长的甲鱼。养殖年份长的甲鱼不但没有竞争对手，而且不会受制于市场。但是荣华想到的这个办法就像一个不断吞噬金钱的黑洞，没有绝对的实力和强大的承受力是万万不行的。人家觉得不能成功，我吃这个甲鱼的品质，我知道它会成功的。当时你没有打退堂鼓吗？一直没有打退堂鼓，坚持。2006年，荣华担心没有时间管理煤矿会产生安全隐患，他干脆把自己的3座煤矿全部停掉，这样外面的收入就没有了。水库里的甲鱼还是只养不卖，不仅如此，他每年还继续向水库里投放10多万尾的甲鱼苗。荣华一家人的生活都陷入了困境之中。当时家里面没有钱了，
吃饭都成问题了，到处借钱吃饭，夹鱼，整天掉头，还是就坚持借头，只投入没产出。荣华已经身无分文了。为了维持养殖场的运转，2006年4月，荣华瞒着家人把重庆市里的房子卖了，这惹恼了妻子，多年的积怨彻底爆发。当时赚这么多钱，他拿出去干这个夹鱼场，没有钱了，我说还是不想跟你一起过了。妻子一气之下回娘家一住就是2个多月，荣华自己的日子也过得穷困潦倒，那段时间连朋友见了他都不敢认。从这个人生的高峰到这个人生的低谷，感觉这个人的情绪啊，有些时候还是很萎靡的，加上这个身体健康，颈椎也很严重，到什么公共场合活动的话都要戴这个颈套。他自己一个人就住在水库，天天呢、就是晚睡早起，精神状态特别不好，每天就自己喂鱼，然后啊那段时间啊他自己瘦了好大圈。困境之下，荣华只有去银行贷款来维持养殖场开销，周围的人都觉得他这样养下去不但投入的钱打了水漂，还会把他拖累死。就在这时，一场巨大的财富惊喜地从天而降。到了2008年的时候，为了防野生养殖甲鱼，荣华前前后后已经搭进去了6000多万元，这可是他多年来挣得的全部家当呀。当时倾其所有的荣华万万没有想到，到头来自己居然连工人的工资都发不起了，钱成了荣华急需解决的一个问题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有人找上门来，直接开出2亿，说要买断荣华的养殖场。2亿呀，这可是一般人想都不敢想的一个巨额数字。面对如此的诱惑，已经陷入绝境的荣华会答应吗？承包的这片水库再加上养殖的甲鱼，满打满算也就值个7000-8000万，这人竟然要用2亿来买，如果不是脑袋出了问题就是个骗子。一经打听，原来这个人还真是有来头的，他是个房地产商。他那儿有1000多亩的林地，以及有1000多亩的湖面和水面，然后有非常多的坡地，非常适合开发和养殖。2亿对荣华来说，不但可以收回投资成本，而且还有近1亿的利润。可荣华的态度却令人匪夷所思，他坚持不卖。我觉得他舍得出2亿，我还比他熟悉些，我的坚持没有转，没有卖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我还是坚持？我知道我的品质好，他都感受到品质好，我天天养，我比他更了解他的品质。荣华认为，眼下他水库中正在饲养的甲鱼，若干年后价值将远远超过2亿。在他的眼中，水库里冒出的财富可是源源不断的呀。2011年，广西南宁举办了首届龟鳖大赛，荣华觉得这是他检验自己甲鱼品质的一个绝好时机，于是让公司的员工带着2只养了10年的甲鱼参加了比赛。从它的骨骼、骨龄啊、骨纹啊、裙边等等东西，然后都能体现我们是野生养殖的东西。参加比赛的有80多家养殖企业，162只龟鳖，荣华的甲鱼得到了2名和3名的成绩。这次大赛不但让荣华的甲鱼声名鹊起，还让他本人获得了西南甲鱼大王的美誉。而就在此时，荣华感觉时机已经成熟，于是他贷款1000多万元，在重庆市开了家酒楼，专做甲鱼菜肴。荣华的酒楼主打10年以上的仿野生甲鱼，386元一斤，这在重庆市是第一家。一开业生意就很红火，客人越来越多，名气也越来越大。酒楼一年销售10万多斤的甲鱼，年产值达到4000多万元。这时人人都说荣华有眼光，拒绝开发商出资2亿的诱惑，做得对，来得值。用水库喂养野生甲鱼的养殖模式呢，荣华是已经坚持了15年。他坚持的理由就是让更多的人吃上放心的甲鱼，所以他还有一个愿望，就是要把自己的仿野生甲鱼卖到北京、上海、广州等大城市。有信念，有目标，我们有理由相信荣华的梦想一定会实现。养殖有风险，投资需谨慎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。